记者曾德荣台北报道，林心如自制自演新戏《我的男孩》取得文化部戏剧节目类2000万元补助，但因遭举报台独，在中国播出二集就腰斩下架。台湾电视剧制作产业联合总会会长林奇辉研判，可能是投资纠纷或同行相继举报，演变成台湾人斗自己人。同剧的张本瑜跳出来声援，在林心如微博留言力挺。林心如转贴工作室声明，以前不曾，以后也不会支持任何台独言论及行为，被台湾人瞧翻，中国人也不领情，在所有艺人避之唯恐不及，担心被反噬而噤若寒蝉时，张本瑜开了第一枪，跳出来护航林心如。张本瑜昨在该则发文留言，辅导金由来已久，并不是蔡英文政府才有的制度，在台湾大家拍片通常会去申请辅导金，目的是希望有更多预算拍出好的影视作品，如果要把它拿来泛政治化，那实在是与事实相反且有失公平。心如和他的团队尽力的制作优良的作品，过程中的辛苦不是外界所详知的，盼事情能够被当局有更多的了解，并有个圆满的结果。林心如被举报台独，台湾电视剧制作产业联合总会会长林奇辉研判是台湾人斗自己人。资料照记者潘少棠社。